晚上好，晚上好，晚上好。怎么这么好的电脑不多直播？可惜的，没有。哎，我发现就是我少直播了以后，你们都没有什么，可能你们意见都没有像那些人那么多。对呀，我们听直播人都不催你，外面人可急死了。啊，对啊，就是一些就是认识的不认识的还催你直播，我真是奇怪了，这些人呢。对啊，我也没见你们有发微信，不是发那个私信问我说：“姐，你怎么还不直播或是干什么？”没见你们有人催我，但是那些我都不认识的那些 ID，好多人都发信息过来，你怎么不直播？我他妈我不我我怎么不直播？我难道直播时候没说吗？你们这些人。对呀，我也不知道他们在急什么东哎，西，我现我在就已们经习惯了，肯你知定。道吗？我现在已经习惯，就是，我知道也不行，我不知道也不行，反正就是里对，外不你是人做就什么对都了。是错的，你知道吧？啊，对，反正是里外不是人就对了，就是我对。知道也不行，我不知道也不行，哎。哎，别人吃的锅都是你背。你也不管他是唯粉还是我们家有一些奇葩哦，就反正在他们心里面都是一样的，就是都一样的都是奇葩，就是，你知道也不行，你不知道也不行，你知道是你凭什么知道？你不知道是你凭什么不知道？反正你懂的，反正就是最后他们就是讲到最后以后，哪怕我不直播，挨骂的也是我，我习惯了。而且，我觉得就是这些人就是来听直播的时候也很离谱一件事哦，很离谱。我记得我说你妈去无锡，就是你那个法那个那个什么我与法庭的距离，开机的时候我都我那个时候我直播的时候我那个时候就有说哦，好像是12月17十几左右号吧，哦，差不多，十七十八，我记得那个时候我就有说我说，子翰有去无锡了。我说 N 多遍了，所以就是为什么就是还要赖我说我说子翰在北京，我愣了一下，我说子翰什么时候在北京啊？然后就赖说是我说我什么时候说来？他说你不就是你说子翰在那个北京了吗？我说你这个是什么时候的信息了？你们好歹偷窥吧哦，好歹也在做一些见不得人的事情啊，那好歹把这个事儿给做得称职一点呐、啊。是不是你？你好歹就是称职一点呐、啊！我 N 九都说他不在北京了，他要是在北京，我还能不知道吗？是不是？他要是在北京，他去不去澳门，那我还不知道啊！是不是？是不是？你们说我冤不冤枉了？他要是在北京，他去不去澳门，我还能不知道啊？那就是因为他不在北京，所以他去不去澳门，我才不知道啊！而且，我觉得我很诚实，我有时候我觉得诚实也不行的。懂吗？我诚实也不行了，不行不行啊！就是他不说，他们的想法就是你不知道你也得编，我就想啊，那我有什么理由我要编呢、啊？我就很想问，那我就了解我的人其实一直也都知道了是吧？我们一直都是秉承一个理念，就是知道就是知知道道，就知道，不知不知道道就就知是不道。知道，对，知道就是知道，不知道就是不知道，就知之为知之，不知为不知，是智也，是吧？真的啊，我是这样子的哦，我真知道我就会说，但是我不知道我也不会硬凹着说我知道。哎，这种我说实在的，你这要是我为了面子还有那点虚荣心的问题，我早他妈去做营销号了。你看那些营销号吃你们在营销号那里吃瓜还赶不上热烫的，是不是啊？那些营销号对呀，吃的瓜还没我的热乎。我跟你讲，就是这些营销号真的想吃八卦什么干嘛的，花钱来我这儿，花钱我来这儿，大把的内容给他编，是不是？多的是的。我这要是在乎那点就是自尊心受人追捧的那点问题，我就不是这种性格的，我早舔了，是吧？就气死。那我不知道，我也不会勉强说，或者是我也不会就是。啊，跟人家就硬玩，就是说啊，这个我知道，哎，那个我也知道，那我知道就知道啊，我不知道我就不知道啊，是不是？而且我很诚实说了，我说这次我与法庭的距离，那个这段陪主我可能是两眼摸黑啊，为什么？因为汤不值班。你们要是想知道张八在干什么，我倒是可以知道。是不是啊？那我说实话，我对张妈干什么，我并不是很感兴趣。对啊，
你要不讲究一下，就是我现在真的是不知道龚俊跟张子涵在干什么。那你要不要勉为其难知道一下他们家长辈在干什么？快气死我了！难不成你也想睡一下张妈的床底呀、啊？在干什么？你先说你在干什么？对啊，是不是？没事干什么？主要是现在人家也冷啊，我天天在窝在家没看电视，还能干什么呀？连走朋友都懒得走了。朋友这么冷的天也不会出来，他们不是冷啊，对，冷啊。是啊，就要不你勉为其难一下，睡一下张妈妈的床底，真贼鸡巴离谱。然后那些傻逼，就是上次我说的那个死舔狗，又他妈开始小作文了。太长了，根本就不想看。又长又臭，我还是那句话哦，真的舔狗啊！你们也应该知道我说哪一个舔狗啊？你们应该也知道我，毕竟被我骂舔狗的也就他了。嗯，懂吗？就是被我骂舔狗也就他了。我真的很想说那个舔狗，就是你要不要回去重新学翻一下语文书？真的，你要不要再重新翻一下语文书？真的又长又臭又没逻辑。哎，你得亏没有什么人理他哦。你得亏没什么人理他，那不然还、哎、人家可高傲了，人家就觉得自己是对的，那就对就对了、啊。不是，就是反正就是没人关注他就可以了。哎，随便啊，对啊，不是啊，你想想看，你就跳的那么花花是干什么的？说白了就那点虚荣心呐、啊，什么虚荣心呢？就想让别人就是过去同意他说法或者捧一下他呗，捧一下他呗。但是你去看一下他那边的那个留言，那个留言或是干什么，也真的也没什么人理他的啦。那理他的其实脑子里多少也有点不好，毕竟之前时候毕竟被我骂过舔狗是吧。嗯，反正我们的态度就是我们想说什么就说什么，哎，想弄什么就弄什么，你们随意。就是你我跟你们说，你们说什么都没有用，做什么都也没有什么用，我知道就是知道，知道不知道就是不知道，也没有办法配合你表演，知道吗？也没办法配合你表演。我感觉就是一系列或者干什么七七八八的事情，所有的事情全都不卡在我不知道这件事情上了。就对啊，我们也不是所有事情都知道。对，就你看到我跟你们说，就是你看就是包他们有给我分析过这件事情，就是有人过来装伪粉啊，有人过来装伪粉过来跟我哭诉过干什么的，说那个泽汉啊，他们是不是在那个澳门或是干嘛干嘛干嘛的。我不知道他们这些人做这些的目的是什么啊？这些目的是什么？你看把这个戏都给搭起来的，但是从来没想过，我回了一句我不知道，懂吗？就是挑的好像就把这个事儿给挑的贼大，我 OK 哦，把这事给挑的贼大，就觉得啊、哦，好像都在关注这件事情或是干什么一样，但是他们就是没想过，对啊，就如果说是这件事情，我回应说他在澳门。那可能又有下一步了。我说没在，那又有下一步。但是他们可能从来没有预想过，我居然说我不知道。对对，没想到什么时辰。对，然后那个戏就唱不下去了，然后只能在那里骂我了，说你怎么可以不知道？是吧？对啊，对啊，真的，他们想过我说在，有想过说我说不在，但是他们没有想过，哪怕是五分钟来问我这件事情。我都说不知道，知道我事实也是真不知道，是真不知道，对，对他们没想过我不知道，然后就是这个戏都给尬住了，然后我一句不知道，然后大家就不关注了，对啊，对，我说我不知道，以后大家就没关注了，然后就白瞎了，哎呀，真的是想红没有问题了啦，但是我甚至有时候我真的觉得我们家不是我。唱衰或是干什么的，我们家已经快有快三年了哦 ，OK 哦，有三年了哦。你看是所有的 CP 或是干什么的那种七七八八的，你看要是别人家的那种不到半年都冷完了哦，都冷完了、啊，也就我们家这个样子了。但是现在我们家，我说实在的，新粉很少，老粉稳定。也就这样子了，但是你说让我们家这边的，就是我你爸这里再突破或是什么的，或是干在就是这个流量这一块啊，CP 粉这块，你说要再突破什么之类的，倒是没有什么再大的进步了。你说后退嘛也没有，为什么？毕竟大家现在都很稳定，没有什么脱粉的哦、没什么脱粉的，反而就是他伪粉那里动不动就没有，也那也正常是吧？
你爸潍坊那里来就是去去留留，就是停停留留，来了又走，来了又走的很多，反而是 CP 粉这里一直都是这样子。但是你也不能指望 CP 粉这里说要暴涨是吧？它不会暴涨。你那你说他，你说他的这个 CP 粉那个流量下滑吗？也没有，为什么？因为现在留下的这批真的很固定，也很稳定，情绪非常的稳定。但是都已经是这个样子了哦，这个情绪各方面都已经很是这个样子的。我不明白为什么孩子还在想着在我们家这边做什么女明星或是干什么的。我在我们家这边做女明星要趁早，知道吧？在我们家这边想做有点话语权的女明星要趁早，而且很随时随地就是没了的那一种。你现在才想着再出来做，再做什么做女明星或者干什么的，晚了呀，晚了呀。那你现在你还能装什么？我们 OK 哦。你要是早期的话，你还能蹭一下以前的时候，你妈还没出事的时候那些糖，你还可以装作说你是人脉啊或者干什么的，把这些东西锤一下哦。毕竟大家都觉得哎挺好磕或者干什么。但是现在都已经属于那种冷静期啊，也蛮少有新的了。也蛮少但有是新的了，你现在再说以前的产出，人家都不听了，人家都懒得听听过啦，都过过时几遍了是了。吧？对啊，那现在基本上人家只看龚俊这边的，龚俊这边来秀了是吧？那现在唯一的人脉就是龚俊啦，你现在来做女明星就有什么用呢？所以你踩我有什么用啊？没有用啊！对呀。什么什么？你们的杂志姐不是？我是觉得人家有正经工作不更新很正常啊，就是啊，没咱有。姐，其实咱姐姐很早以前就说，她就很想就退，只是她一直没有下定决心退而已。对，人家忙，人家有正经工作，不就是不干是正常的。哪天我不播也是正常的，懂吗？懂吗？就是人家有正经事做，人家有正经事做。我跟你讲，我但如果说不是我退休了，我可能也不想播了。为什么？真的很占时间，真的很占时间。我现在就是还抽空出来播，这完全是因为我现在退休了，我现在在干别的事情，我时间比较自由一点，所以的话，我还是会抽时间来跟你们直播的。是真的正经有事啊！真的，我哪天告诉你们说我不播的也很正常啊，那是因为真的有事做啊。哎，那是哦，你跟你讲，真正就是闲的又闲又没钱的那种人才会就是那么 care 那点追捧，是，懂吗？真的就是那种又没钱又很闲的人，真的很 care 那点就是别人的认同，还有别人的那种追捧什么的。我八百年前都说过了，我早过了那种有虚荣心的年纪了，懂吗？就是我早过了那种虚荣心的年纪了。你说，如果说我还渴望虚荣心的那种类型的，那我能干的事儿多了，我分 OK 哦，是吧？对他。我姐她在回家路上，等随她便回他了，去再。等他再讲了，懂吗？就是我要是还在那种渴望虚荣心，就是渴望别人捧我臭脚的那种七七八八的那种事情的话，那我直播风格就不是这种样子了，是不是？那我就不会跟你们这样子了，也不会这样子跟你们。我跟你讲，我就拿鼻孔跟你们讲话，你们还得捧我，是不是？对。我拿鼻孔说话，你们都得捧我，那不是嘛？是不是？你们是不是嘛？你们有时候你们也不得不承认，我如果说我拿鼻孔跟你们说话，你们还是得留在这里，是的，现是不在可是？就只有你现在是进行时。对啊，我这要我拿鼻孔跟你们说话，我就需要你们捧着我，你们还是得捧我。那没办法，那早过了那种虚荣心的时间，那种年纪啊，你们捧我有什么用啊？又没钱，真的是我这种人现实很。就是捧你，连那个秋裤都没有，算了吧。对呀、啊，妈的，没见过有谁个做女明星干什么的，什么都得倒贴的，真的是。你是不是？那不是那种情况啊，早过了那种虚荣年纪了，哎，所以我不是很懂这些人了，哎，都这个点了、啊，还要做女明星，关键是，我有时候我是可能真的觉得我的存在哦，我并没有觉得，你们懂吧？就 KO，有时候我们觉得我们这里真的很矛盾哦，KO，我们这个直播间很矛盾，你说我们这个直播间的很红吧？你看那个也关有注这么点人。都快掉出8000了哦，那个关注啊都快掉8000了，都快掉8000了，连过万都没有。你说红吧，也就那样；你说不红吧，哪都是你姐传说，
哪都是你姐的传说。那你有什么办法嘛？是吧？你有什么办法吧？咱就只混 B 站而已，哪都有你影子。你说你不红吗？又说不过去，是不是？你说人家把你的名字撇掉就行了啊？对呀、啊，你看人家那种动不动查了几十万、十几万，人咱这万一万都不过，是吧？你说这种有办法？你说不红吧，哪都是你的，哪都是你。要就你就莫名其妙的成了一种门槛哦。OK 哦，你发现没有？就莫名其妙成了一种门槛，就是说你在我橘子皮这里混可以，但是你起码你得跨过那个人，哪个人呢？就是那个塌房姐。我们家现在莫名其妙就有这种，就成这种样子。你发现没有？只要想出点头的，都得踩我一下。不踩我一下的话，就没人瞄一眼或是干嘛，真的很像个门槛，你得跨过我的那种。那不然你什么东西都没有，是不是？你什么东西都没有，我真的很像个暗礁，在那个水那里真的很不受欢迎。因为你船开过去，你不小心你就要触礁翻船，真的很麻烦。我觉得我不上门槛，我很像那个海里面的暗礁，真的很惹人烦，懂吗？那个暗礁你们也知道啊，海里面的暗礁谁都不想愿意看到那个暗礁啊。航船过去又瞄不见它还在水里面哦，那船一不小心撞过去就直接翻船，真的就超惹人嫌的那种，现在就是啊。然后关键是你还不能玩我这种风格直播，为什么？你玩我这种风格直播就是没钱，要么就是要倒贴。OK 哦，人家可不玩你这个风格，啊、人家就骂你就可以了，对啊、还玩你这个风格你还不能玩我们这种风格，因为玩我们这种风格，你就得标新立异，你不能要钱，你就得标新立异啊！我跟你讲啊，我被人家很多人骂很大，被很多人骂很大部分原因就是因为我不要钱。嗯，你说我但凡有点野心，就是说但凡就抠你们要钱类型的，可能他们抨击我还没有那么严重。因为为什么？因为如果说我也要钱的，那就跟他们差不多，他们也图钱，是不是？也跟他们差不多。那要是我不图钱然后的话，就他们要钱就显得他们好像有点卑鄙那种，对吧？有点卑鄙，就是有点那个目的啊，就有点招揽，就是招揽弱阶，就有点招揽弱阶。那他们又变成了我不能跟我对标，一跟我对标我要钱的，那像怎么回事嘛？哦，是不是？那像怎么回事嘛？所以没办法，你只能骂我呀！你不骂我，不跟我对立的话，那哪行啊？你什么都得跟我对立啊！你不跟我对立怎么行啊？不然的话，你这一向我看起你就不能要钱了。哎，我从直播开始，慢慢一点点，就是从直播开始就很别人很介意的一个点，就是我直播了一年多了，快就你一年半了，一年半已经过了，一年半了，去年六月份的 ，OK 哦，真的刚、真的是一年半了，去年是四月份还是五月份了？已经真的四月份，你看这么久了，就是这一分钱没捞到，一分钱没捞，就是你以前的时候还能，我刚开始直播的时候或者干什么，别人还能骂我，哎，他就冲着钱来的，骂一年多了还没要钱，别人也不能骂我说我冲着钱来的，那现在不知道能骂我什么了，知道不？你现在说你是，就说你是美甲做美甲的那个。那你也没发生。你看我如果说我真做美甲，你关键是恐怖是我不引流。是的。是不是？就是你现在骂我什么都很难抨击我，所以你只能抨击说，哎呀，他又来假料了。那你屁，你别听嘛。所以就对呀、啊。所以别人看到你，人家可不能不听你。对啊，所以你现在。你在别人的眼里面就很贱，显得就很贱，所以你知道为什么现在抬我？现在抬我并没有那么受欢迎，很大一个部分原因就是你可以不看，那你为什么还要在那边边边呢？你就很贱，为什么？你在别人的眼里面就真的就很贱，不是在我眼里，是在别人的眼里就很贱。你不喜欢你可以不看嘛，是吧？哦，我们家圈子互相拉黑这种事情可正常了哦。所以你觉得现在抬我还有什么用吗？我跟你讲，你是要是去年抬我的时候还多少有点流量，现在连抬我都没有什么流量了，懂吧？就现在你抬我都没有，你现在抬我都没有流量了，真的。你现在有什么好能抬我的？你以前还能骂我说我图钱，都一年，现在都快两年了，就还是一分钱的没收到，那也不能骂我图钱的。然后你骂我说，哎呀，他就是个美甲师什么的，他骂我没引流过，这又不能骂，是吧？这又不能骂。对啊，那还有只能骂你编床底料了。对啊，他关键是他自己听得津津有味的。
那就你那编你有，吧，人家外面可关心你的超级料了。那你那你有本事别做 ID 嘛，你本事别做 ID 嘛，偷我的东西，偷我东西还抹我 ID，你那你洗稿干什么？之前的时候不是说还有洗稿什么之类的吗？那你然洗后我是稿吧？干什么？在那搞笑这些人，川大姐搞起来呀！你看我咱洗，们现在，哎。咱们现在也没料了，咱们现在没有什么新料了。对啊，我现在没什么新料，我就很诚实啊，就是因为没什么新料，所以我连播都懒就得是播啊，了。我们现在是两眼一抹黑，不知道他们在干什么。对啊，我现在连料都没有，我都懒得播。不知道今天他们会不会视个频什么的，冬至嘛，可能可以试一下吧。没有啊，估计冬至会打电话回来，但是如果说没有什么好笑事情的话，汤也懒得露头啊。嗯，倒也是。他没什么事，他也不会露头啊。他可美滋滋的，好吧？又有吃又有喝，对吧？还有这个陪着太后就可以了，多开心。哎，大家都在忙，蛇又好用，我没有用过龙力气，我没有用过龙力气。谁吵架？没有谁吵架，是别人想过来撩。但是撩完了以后，我发现我是不知道，你这有什么好吵？我不知道是最恐怖的。对啊，人家都比你想好了怎么回应，他们都想好了什么套路，结果你来一句不知道。对啊，我之前不知道啊，就是没想过这么诚实啊。对啊，那你放心了，我不会因为这句不知道，然后我就大批量脱粉。我现在真的很渴望把这个粉给脱到只剩下我们那2000人。因为现在我也不知道那8000多里面到底是什么，是有什么人。我经常听我直播的上限也就1500，关键那1500里面我还有一堆是那些鬼哦。所以我真的很想问问是的，我这8000里面到底有什么人哦。要我们可以再延长一点，就是不播，他们应该会脱粉。对啊，行不行啊？好，要不就是下个月我不播了，等那个过完年以后我再回来。他们前面不就叫你过年7天，每天都来吗？哎，你们是人吗？真的是，不用干活。他们说。你没有那个说不行，就是同意了。你十做吧，二你这个月是。限时开播奖励1000个电池，给24块钱。哎，我现在还有250个，你们赶紧给我刷花，快点！哎，我24块钱，哎。突然又有活动了。啊！突然间有活动，我吓死了！我说："哎，不是，我看到他跟我，他提醒我开播，他要我开播，够60分钟，然后1000个电池，然后会有，不是180分钟是什么？是多少啊？180分钟是2个钟头哦。那今天这24块钱我们是能拿定了。哎，真的是抠死我了，可以的，可以的，可以太的，过正分好了。赶上不是就拿吧。我不是我瞄一眼，我看见这个限时，是每天都有吧？要是每天都有，每一天都有的话，我跟你讲，我每天都来，穷死了。哇，这个季节居然有给你投了102个，到不底是有多没少花？不是不给不给那个哎，你们留点，我啊啊看看有没有留。啊啊！病友大猫给你投了102个。谢谢老板，谢谢老板，我看一下。3个小时呢，你要？没有，它最高是180，就是2个钟。一百八十不是3个小时吗？对呀，不是180，三个小时吗？对呀，啊，我感觉应该能，今天应该能挺到3个小时吧。因为你今天开的早嘛。不是，我是7点40多才开的呀。我看一下哦，九十。差然不后好多像十点，10点半钟左右哦，可以，行了，差不多，不是他现在我是很想问他现在就是他这个是每天都有还是一天的呀？12月冲刺任务，算了，我不看这个看这个的话我会忍不住去做任务的，不能上阿 B 的当。懂吗？我看这个我就算了，不要去，就是
就是不要中阿 B 的招，就是完成这个就够了，交20块钱我已经很满足了。可以了，可以了，就到这个吧。对，我很满足了，谢谢啊，谢谢各位。嗯Thank you. 差不多应该到了吧？啊，到了到了，你们留点了哦，留点。嗯，你那个娃衣你买好了吗？娃衣吗？啊。娃衣。不是让你买吗？不是，我看一下。够了，花够了。花够了，可以不用送了，暂时不用送了，你们留着点吧。不要，就是他有那个连续充任务，他可以就是有充1000、4000、8000、10000的那个，然后他每个都会加个20块钱，我们做1000的就够了。嗯，可以。明天啥任务啊？我不看他明天什么任务，我不要被阿 B 绑架。嗯，吴姐还没回家呢，等他回家会上来的。对，我不要被阿 B 怎么绑架，这样子就够了。嗯。哎呀，别想了啦，就按照咱们这一周一波的一个速度，等到明年二月份过春节，哎，都不会囤到100块钱的。你别看我们现在后台那里才有4毛钱，我不想说。什么？才4毛钱啊？你好吧，以为啊？12月开始也才播好5次都没到，5次没到，你这4毛钱都已经算是已经很奢侈了，好不好？嗯，差不多。对啊，我现在因为一周播一次，我也不好意思让你们给我送花了。为什么？因为这个挺羞耻的，我自己都不积极，还要你们送给我送玫瑰花，都不要脸了，是吧？对啊，哎，你说这个羊毛到底是阿 B 薅我，还是他我薅他？就为了这20块钱，是吧？我到时候我来播了，他薅我好不好？这20块钱很多吗？20块钱不多，好多。关键是他这20块钱还不是全给你的，他还要收税。这20块钱他也要收税。哎，什么阿姐，你再直播3次你就可以升级了？哎呀，时间多的是，你放心啊，明天还陪你们的。我看最近咱爸不是拍那个法庭嘛，他不是头发剪短了嘛？就真的长了一张公务员的脸，真的好好怎么说呢？就是一张很正气的一张脸，很正派。嗯、对，哎，泽汉要是明年回来，我就可以扫播了，嘿嘿。那不行，不允许。泽汉回来，我不是说不播，我是扫可以扫播。那你让他们两个发就行了，因为多好是吧？嗯。到时候偶尔发，真的一身正气啊！偶尔开个直播给你们捶糖就可以了。他因为他头发剪短了嘛，然后昨天不是和那个剧组里的那个女演员一起吃晚饭嘛，那张合照真的太正派了，完全都是跟他去年真的是完全不是一个样，我觉得真的很这种体制内的，真的很体制内。他就是现在多少也能找到一点，就是说。多少也能找到说是我要去拍戏，我拍什么戏的，以后我要去入什么角色那种感觉。是啊，挺好的。就你看回来的样子和那个逆风的样子，然后还有现在这部剧样子，真的是脸不一样。挺好的呀，那不挺好的吗？挺好的。他真的很有很大的进步，因为他就光看你就光看定妆照好了。不同的角色是有不同的气质，真的很。他那个角色不需要他帅气，法庭就是这种说实在蛮像，就是半部证据的这种，不需要他帅气，啊、还要贴合。他这个妆造就长了一张，未来可能会被某某局长拿下那种长相，可以招进来做女婿那种长相。对啊，真的是。对啊，就很贴。我真的觉得他这个长相，真的很符合他这个角色的一个设定，很好的。法庭上下都很准时，那肯定啊，人家法庭那边上下班也很准时。你总不可能我为了你拍戏，然后我人家做公务员那边加班开门给你在里面拍戏吧？你想屁吃？嗯，是很正常的上下班啊，那个上下班时间，他们拍戏的时间也是很正常啊。所以你说我有什么好说你爸妈的事情呢？你爸连加班都很少。
他现在还在拍戏，好像我看那个有路透是怎么说的。不是他那边就很少，就是你爸那边加班很少。对，他今天好像还在拍戏，前面好像一直都准时上下班你的。这要是在法庭那里，法庭那个借用法庭，就是借用他们法庭那边的地方，上下班就是超准时。如果说是拍剧外，就是那个院外的，外景是吧？户外的那种，是院外的那种的话，就偶尔会加一点点班，所以但是很少看到有超过九点的，嗯，对的，是的。很少超过九点，就是正常的上下班。啊，奇怪了，我没有设置那个，我没有设置我的这个熄屏那么快，为什么会熄屏那么快呢？哦，我看到吴姐进房间了，她是不是应该开了那个房间？你等他就是好好处理完了，又不着急，这现在才几点钟？嗯，现在这个时间还是我们平时上来直播的时间。法官和检察官随便加班到半夜3点，不是，他那边加班都不一定会在你那个，都不一定会在你那边加，他可能也会在那边加，就是做样子啊。但是八九点那种，如果说是要整理案件，有时候可能回家要都要再弄。嗯，对了，他们今天应该是吃汤圆还是吃饺子呢？不知道，我跟你们说了，我你应该爸吃那边拍戏的那些什么情况类型的，我根本就不关注，嗯，我根本就不不关是不心。关注，是我们没有了前线。啊，没有啊，如果说是汤菜的话，我也很少关注。我说过了，我不太，我没有那么多的时间来看你爸拍戏，或者你爸现在在干什么，或者干什么，甚至是你妈在干什么，我也没有那么大的那么多时间。我说过了，就是他们是属于我工作生活以外的一个精神娱乐，还有也更多一些就是想开心的事情，他们并不是我生活重心。所以，我说过了，你们就是那有一些人啊，你们谴责或是干什么的，都什么的都没有关系。我希望你只记住一句话就可以了。龚俊跟张三在我心里面的话，距离没那么远。然后就是我过好我的生活，我过好我的生活，我的生活比他们重要很多。他们属于我的精神粮食，我在我的工作跟生活外，所以他们并不是我的重点。然后你也不要过来批评什么，你居然不关心我爸的一个行程，也不关心我爸现在在做什么活动。我跟你不一样，就是你可能觉得这些东西很重要，但是对我来说并不重要。为什么？因为他在工作，我也在工作。他工作，他龚俊赚钱了。我看他工作，我并没有赚钱。谢谢。是啊，是吗？我所看以他工作，我并没有赚钱。然后我需要，就是懂吗？我需要，就是我工作。我需要我自己的工作，我需要我自己的来赚钱。所以的话。也并没有，哎，就是你们不要把自己的追星那一套，或者是自己的一些，就是没有特别重心的那些工作，或者重心的那些生活，还有各方面的，你上床上去盖被，声音关小一点，有外景有就关路系。透。没有，他甚至有路透。如果说是包他们不发的话，我甚至都没看，我甚至都没看。我都说了，我很少上，我现在就是很少上阿虾他们那些地方，偶尔也会上去看一下新闻，但是也并没有那么关注。然后我也没有关注我们家一些人或者干什么的。所以的话，如果说是汤他们那边不发那些什么路透啊，或者是干什么的，我也不知道他在干什么的。然后会告诉我说。他们去参加什么活动啊，或者是干什么的，其实我也不知道。真的寂寞如雪啊，汤什么时候去哦？也没有寂寞，我都说过了，他们并不是我的生活重心，就是知道我就会开心的跟你们分享，不知道我也并没有说是那么的。就是那么的在乎，那么的说是怎样的，然后我也并不会因为我说我不知道或者看什么的时候，我要去突然间打扰他们，就像别人那么 care 他到底有没有去澳门，其实这个事情要求证很简单，发个信息过去问就可以了，但是有必要吗？我又不是私生。没有必要，要把这种机会留在别的事情上。哎，不是他，你让别的事情啊，很多机会，但我只是觉得，做人稍稍有点自知之明，好不好？对啊。
那我真问的话，我跟那种师生有什么关系？说实在，我真的很暴躁。我真的很暴躁。我们要把机会留在下一次，那个那次比较重要。对，没你说，要是想秀这个醋憨这个事情的话，有很多机会，也有很多什么问题，或也有很多的一个情况。但是我只是说，我说了，你要是想求证他到底在不在那个澳门，不是我就很想问呢，你怎么问呢？什么我这有什么好问？在不在无所谓啊。那你怎么问呢、啊？我就很想问呢，你怎么问？要不要脸？就是啊，在对他们俩来说，这可能是很日常的事儿。你问了就很奇怪，去了怎么了？是啊，对啊，我就想问啊，就是，我就很想知道一件事儿，就是跟我有什么关系？哎，我说一句啊，就是我发那个视频是我自己的意见，我就觉得很像，我就觉得是他，跟阿姐没有关系。不要你解释有什么用呢？你解释有什么用？不是，我这件事情，我本来直播的时候我们都打算说过不讲了。然后但是你既然坑了这个的话，那就说呗。我说了，就是五分钟他干什么，我今天我有批评他，你知道吧。我有批评他，我说有一些东西包出去看完了以后，他发回群里面的话，人家报警跟你说的，这件事这那边是那个伪粉那边的师生要发的东西，你觉得是的时候，你可以在群里面自己激动或是干什么的，或者是你真心想知道是跟不是，我也可以帮你求证。但是我不知道你们五分钟姐有个骚操作，就是他居然把那个视频给发到空间里面去了。我说你发不发这个事情，他并没有多大的影响，但是你只要做好一个心理准备，就是这件事情我要背锅。这个事情我要背锅就可以了。是，我是没想到把我们俩绑定的这么深，我觉得是不是跟阿姐有什么关系？但是不是你觉得是跟不是啊？不是你觉得是跟不是啊？你没发现吗？不管是你也好 K 也好，不管是你也好 K 也好，只要是你们说的话，不会骂你们的，懂吗？是不会骂你们的。醋憨是一个台湾的小姐姐，台湾的小姐姐哦。我跟你说，比起醋憨，我更喜欢明信片。那个明信片我有把它钉成像，我已经买了一个相框，我要贴好。对，我有、那个相框我要贴好它。我比起醋憨，我更喜欢明信片。并不是说我不喜欢娃娃哦、我之前跟你们说过，我也不是玩娃的人，所以这个醋憨是不是顶流或是干什么的，我并没有那么 care。但是我还是很感谢这个台湾的一个这个宝贝儿，他寄了东西给五分钟姐，因为他没有地址，然后他寄了以后，哇，五分钟那边他已经有了，所以他给我寄过来了。但比起那个醋憨，因为现在醋憨是宝贝，是月月的宝贝。我的宝贝话是那个明信片，然后我比较喜欢嫂子们。对啊，这个弯弯的妹妹寄给我的醋憨，我不是有酸甜吗？其实我一开始，我说实话，我并没有打算分给阿姐。我把那一堆娃娃发到照片里，阿姐就很开心，说我要一半。我当时就决定要把醋憨给她寄过去。我发了个视频，这个死女人，我早晨发视频，我只有早晨有时间啊。我发视频，我说咱视频你挑娃娃，他妈的。他给我按了，他说我没起床呢，这脑袋像鸡窝，你发什么视频？我说谁要看你啊，我给你看娃娃。然后你知道他给我看什么？你们知道他给我看什么？他把视频一翻准，直接照到了咱家姐夫的腿上，给我看腿毛。咱们的姐夫睡觉穿秋裤，还有腿毛相当多。这老师真的很搞笑。那是当然是很搞笑啦。啊，天气都降温了，都跟他说，他来了一句，他来了一句，哼，广东的天气跟翻书一样。所以我说，那你要风度不要温度了，要风度不要温度了。然后他说，然后人家说，算了，还是带了点衣服。然后这就是他走的时候，不是前两天的时候还在降温嘛？哦，降温。嗯。早上的时候，因为他们房间那边没有厕所。因为一层楼有一个公共的，还有主卧那里一般才会坐。知道吧，主卧那里才会坐，他们那里也有，但是的话他那里是坐在阳台外面的呀，他那里是坐在阳台外面的，刮风，好像早上起来的时候他老公上厕所，然后他那个厕所的那个蹲坑被蹲了，要过我这里来借，然后你们姐夫也蹲，实在不行了，本来是想去公厕的，被老大他们给蹲了。给想到老大他们房间是真没有，就只有我们两个的那个房间有，还有一楼老宝贝他们那里有，
然后后面就实在不行了，然后就去那个楼顶，楼顶那边就是洗那个洗衣服的地方那里啊。但是那里的话有点不太好的话，就是通风那个通风性很强。为什么？因为我们之前的时候那个楼顶那里坐的时候，就想着就是万一下雨嘛，哦，你还要把衣服弄到里面来晒嘛，哦，它通风的话起码那衣服能干。你们是没有经历过那个回南风，回南风的时候基本上衣服都是晒里面的。你不然的话，你要是回南风的时候，你洗已经洗过的衣服，你晒外面越晒越湿，所以是晒里面的，所以它是那个有通风的那种网或者抽风的。太冷了，那个风刮得很严重。他上去他蹲了个厕所回了下来，他下来的时候我一直捂屁股，我说干什么？他干什么？他说我不应该穿个睡衣上去啊，关键是他穿睡衣的话，你就是说里面是空档了，他不应该穿睡衣下去啊。我说我的屁股都给吹凉了，对啊，都给吹凉了。他说蹲个厕所都蹲不舒服。然后后面他回去，我以为他干什么了。你们是真的没见过，就有些人就是拿那个脸盆了哦，打了热水了以后的话，就是泡屁股。等真的，我说你还不如直接进去淋，是洗个全身澡啊，洗个全身澡的啊。你真的很无语，就你路过他们那里的时候，你去跟他讲。你只是想过去问一下他有没有那个衣服要去洗，知道吧？有没有衣服要过去洗？要的话，你一进去看到他就是，就是脱了睡裤，就下面就凉飕飕的。人家就是坐在那个脸盆上面。我说你在干什么啊？他说我在泡屁股啊。我说你不能洗个全身澡吗？屁股多金贵。不是，我是。那你觉得打了那个这样子泡，还是说直接进去的时候泡那个就是是吧？喷头整个下来的时候的话，你干脆直接洗个澡啊，哦，就多暖和啊！真的是，对，我这没眼看就把他门关了，我就出来了，对啊，没眼看，我也没想过。然后我就问他，我说你干嘛这样子啊？他说我上去蹲的时候风吹的我屁股都有点冷。那你洗个全身澡不行吗？真的是人才的。我觉得这种事发生在他身上才是对的，就特别正常。哎，真的。什么在你们直播间毫无形象？哎，是一开始就没形象了，为什么还要现在还在想着要维持什么人设什么之类的呢？是不是？哎，真的是。我想。如果未来谁有机会真的遇到郑老师，估计第一反应都是这些事情，都是这些事情。哎，是你吗？曾经爽朗的笑容，曾经熟悉的身高，曾经曼妙的身体，曾经闪亮的眼神。哎，是你吗？今天蘑菇们疯狂的破防，到处嚷嚷着狐狸精。听说一个私生群已经解散，有人已经消耗嗝屁了。是你，即使我什么都没有看见，那个历经岁月的你，那个从容不迫的你，那个成熟稳健的你，我信了，还不行吗？好久不见，老张头。